第5课，受伤的不只是心，还有信任。半夜3点，陈丽还坐在沙发上，手机放在一旁，讯息停留在那句：我今天会晚点回来，别等我。他没回，也不想问，不是因为体贴，而是因为他不再相信。3年前，她无意中发现丈夫与女同事深夜传讯，讯息不算露骨，但那种暧昧和轻浮让她瞬间从天堂掉入地狱。她跪着道歉，发誓说没有发生任何实质关系，只是一时糊涂。她选择原谅，也努力试着放下，但这3年来，只要丈夫稍微加班，手机带进厕所，突然笑着回讯息，她的心就像被一根刺随时扎中，痛得说不出话。她以为时间可以冲淡一切，但她没想到最难愈合的不是心碎，而是信任的破裂。信任是婚姻最脆弱却最关键的基础。人们常说爱情是婚姻的基石，但如果你问婚姻中走过风雨的人，他们多半会说，真正支撑婚姻的不是爱，而是信任。爱可能会有起伏，但信任一旦破裂，就像杯子掉在地上碎裂，你可以捡起来粘回去，但它再也不是原来那个完整无缺的样子了。即使修补了，裂痕还在，而最可怕的是，那个曾让你全然敞开心房的人，如今成了你防备的对象。有人问，如果一个人真的爱我，为什么还会伤害我？但其实婚姻中的伤害，很多时候并不是因为不爱了，而是因为自私、不成熟、逃避、软弱，甚至只是一次错误的选择。但无论是什么原因，留下的创伤却是真实的。现代生活里的婚姻信任危机，不只是出轨。当你听到信任破裂，你可能直觉想到婚外情，但事实上，在现代婚姻中，信任破裂的方式比你想象的多太多了。手机不再给你看，密码悄悄改了，说好的家庭开支预算被偷偷挪用了，跟异性保持纯友谊，却不愿让你知道内容。答应的事一再跳票，小事累积成大事。在外面是幽默风趣的好人，回家却是沉默冰冷的墙。这些看似日常的行为，每一件都可能在对方心中埋下不被尊重、不被重视、不再被看见的种子。而当信任一点一滴流失，即使彼此还住在同一个屋檐下，心却早已千里之外。信任破裂后，最常出现的3种错误反应： 1. 算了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逃避型信任崩坏。这类人选择不看、不问、不碰问题，以为时间会自然冲淡，但事实上，逃避只是让信任破裂更深，让心的距离更远。问题不会自己消失，反而会像癌细胞一样，在沉默中扩散。2. 我就是要查勤，要手机，要你说实话。控制型信任修补。有些人受伤之后，开始不断查手机，跟踪行踪，要求及时回报，甚至设定监控设备。但控制无法真正修补信任，只会让双方陷入
更深的互相猜疑与防备。3，我已经原谅你了，你不要再提那件事。表面和好，内在破碎，这是最普通也最危险的状态。嘴上说原谅，其实心里还在滴血。表面看似风平浪静，但每一次争执都可能引爆深埋心里的旧账。真正的信任恢复，需要诚实、悔改、耐心与时间，而不是强迫遗忘。高明与雅欣结婚10年，有2个孩子。5年前，高明在出差期间与旧情人发生短暂关系，回来后他主动坦白，请求原谅。雅欣崩溃痛哭，甚至有1周都躲在朋友家里不回讯息。他们开始接受婚姻辅导。在一次会谈中，辅导老师问雅欣，你还愿意相信他会改变吗？他沉默了很久，最后说，我不知道他会不会改，但我愿意给他一次机会。不是因为我不痛，而是因为我还希望我们的家能走下去。他并没有马上把心交出来，但他决定，我每天观察他，不是为了抓错，而是看他有没有在努力。高明也用实际行动回应，换工作，主动交代行程，每周写信给妻子诉说自己的反思。3年后，他们一起在一场婚姻营会中公开分享，我们经历过婚姻最黑暗的坑，但我们也见证了什么叫做从瓦砾中重建。信任不是一次就恢复，而是一点一滴堆积回来的。信任受伤的婚姻真的还能好吗？答案是可以，但不容易。信任一旦破裂，需要的不只是对不起，而是真诚的悔改与承担。不是急着让对方原谅，而是愿意承受被怀疑、被观察的过程。稳定的行为一致性，再多甜言蜜语，不如一次守时，一次主动报备，一次真实的坦白。时间与空间，信任就像伤口，不能强拉愈合，它需要空气、时间与耐心陪伴。愿意谈论伤口，不用沉默掩盖，不逃避过去，而是一起面对，了解彼此真正的需要与恐惧。你还在痛吗？那不是软弱，而是你曾真心爱过。有时候我们会责备自己太玻璃心，为什么一件已经过去的事还会痛？为什么他说都说了对不起了，你还走不出来？但其实你会痛，是因为你曾相信，曾经把自己交出去，那不是脆弱，是一种珍贵。你受伤的不只是心，还有你对他会一直是我那个人的信任。而信任破裂，不是一次行为的错误，而是整个关系安全感的瓦解。所以请不要急着抚平伤口，也不要强迫自己遗忘。重要的是，你愿不愿意让这段关系有重建的可能。接玉，你不是一个人，也不是没救了。你不是第一个在信任破碎中彷徨的人，也不是唯一一个觉得撑不下去的人，但也因为如此，才有千万个见证，说明即使破碎，也可以重建。